而我的万剑归宗神通，乃是师尊传授于我。显然，落日城的院长拥有2种通天彻地的绝世神通。你说别人哪会没有贪念？看来战家和吴家私下联手，早就有这打算了。不过你也不用太过于担心，那些家伙如果真敢动手，定会后悔。他们以为师尊相貌年轻，是因为修为高深，然后驻颜所致，但是他们不知道，师尊不过30岁年纪罢了。年仅30岁，拥有2种绝世神通，南天院长来历绝不简单。怎么没看到君破天？他在山洞中受了伤，似乎是怕你一旦过来和我联手将他除掉，已经出去了。纵然他身边有10余名灵丹境高手，也怕挡不住你我联手。哼，你会跟我联手吗？当然不会。此事过后，回到落日城，我俩再战一场。哼，你这个家伙，你真是战斗狂啊！这洞中情形到底如何还没弄明白，你就想着回去跟我打？山洞之中开始我深入过一次，虽然受了点伤，却发现山洞之中有更大的隐秘。什么隐秘？不仅仅只是通道中有那些狂凶的傀儡，山洞里面还有很多。据我统计，起码有上千之数。山洞里面居然有上千个傀儡，那要想拿到山洞里的异宝，岂不是痴心妄想？为什么这么说？我们进入洞中后，便会遭遇这种金木傀儡的阻击。不过傀儡都是零零散散，在我们看来就是一个阵仗。粗略看过去，这些傀儡数量约莫不过100有余，但这金木傀儡却是能够以一敌百，甚至还能彼此配合。有这么厉害？没错，正如慕容西花所言，这些金木傀儡我也不得不佩服。强横程度，纵然我们数千人同时冲击，也最多只能让10余个傀儡报废。那既然能够不断消耗傀儡数量，何不如就这样慢慢将傀儡消耗掉不就好了？这想法是行得通的，但在落日城记载之中，黑暗秘境虽然也有岛屿，但这个岛屿却是从来没有，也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。不过现在可以确定，是海底。趁午时从外面进入岛屿的人已经发现了这点，约莫3日之后，岛屿将会彻底沉入海底，所以必须在3日之内彻底消灭山洞中的傀儡。3日之后彻底沉入海底？这样根本来不及杀那么多傀儡。看来所谓的异宝，我们是有缘无分了。正是这个情况，因此已经有不少人开始放弃，离开岛屿。尤其是我们勇武学院的学员，既然异宝无望，他们觉得不如去海里猎杀灵兽，然后好兑换更多的贡献点。3日时间，那变态傀儡还有上千数量的后备军，如何冲击消耗估计也没办法。那你不走？这傀儡虽然强大，对我来说可是难得的练剑靶子，我怎么可能早早离去？哼，不愧是剑痴。不过正如你所说，虽然得不到异宝，但这金木傀儡还真是锤炼自身厮杀历练的好对手。你伤势重不重？恢复要多久？给我半炷香，我便能恢复完全。要一起进去？哼，当然。你不是想和我打吗？这里虽然不可以，但是不妨彼此比比看，看谁毁掉的傀儡更多，怎么样？哈哈哈，好主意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击杀战阳和无痕时，使用魔刀魔性爆发后，那10株突然散发的黄光克制了魔刀魔性，使我回归正常。我倒要看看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好了，自然。现在就进去吗？慕容西花，你的伤势还没有完全恢复，就先不要进去。到时候我们出来后，你也能够帮我们护法。好，那我在这里等你们出来。到时候君破天如果回来，你就朝着洞中呼喊，到时我们就会最快冲出来。你注意安全。我怎么一个傀儡也没看到？别急，你马上就明白了。这是
他们要过来了，小心一点。放心吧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之前使用邪灵魔刀，心中会被恶意笼罩，混乱疯狂。然而这次，神智却无比清醒，没有被魔性所侵蚀。这个洞中的金光，跟那石柱发出的金光极其相似。难道这种金光有压制魔性之效？那岂不是说明我身在山洞中，便不会被魔性侵蚀？来得正好，让你尝尝我邪灵魔刀的厉害！好坚硬的傀儡，看来是我轻视了。这些傀儡到底是什么材料造的？竟然这般坚硬！不知道，这种金木非常稀异，坚固无比，但拿在手中却极其轻盈。千剑葬神，管他什么材质的，来吧！遮天手，进来，帮我！刚刚是谁在用传音和我说话，让我继续帮他？糟糕，一不小心失神，让这个傀儡攻不上来了。不愧是灵丹境傀儡，仅仅是一击，威力就这般恐怖。长环，怎么回事？你没事吧？没问题，一时大意。经验一刀。